牛先生开着吊车一起和公牛先生在工作。首先，我们先用黑色的线条勾出轮廓。首先，我们先用黑色的线条勾出轮廓。用黄色涂安全帽，用橙色、深灰色涂吊车。用浅灰色涂犀牛先生的头部。用橙色、深灰色涂吊车。用棕色涂公牛先生的头部。小朋友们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点赞并关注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